取的时候尽量，尽量不要下去，尽量是取花的部分，尽量把花朵留下，然后把茎的部分挑掉。感受一下接骨木花的香气，慢慢剪，不急。把接骨木稍微清洗一下。这个接骨木在冰箱已经放了1个礼拜了，可是感觉它的花况还非常的好，还非常的新鲜。好，可以等它用勺子稍微过滤一下。加入大概1倍半的水，至少要淹过接骨木花，因为这个接骨木花是宜兰韩系无农药自己栽种的，所以只要大概漂洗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接着我们把它煮滚之后，再把花给过滤出来。好，现在接骨木花已经煮了快20分钟，现在我们来准备加一点糖。那大家请注意，不要用精制糖。我这边所用的是印度的棕榈糖。那如果要加蜂蜜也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大概会先把接骨木花过滤之后。过滤出来的溶液大概会1:1的一个成分，再稍微煮一下。好，现在接骨木花已经差不多煮好了，现在我们把它过滤出来。这个小锅子里面已经有刚刚煮的、刚刚切的那个棕榈糖。然后现在我们再开火，把它再次煮沸，差不多煮滚融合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持续在煮沸接骨木糖浆。因为棕榈糖下的量是1:1，就是刚刚接骨木的水煮了半小时之后，我们把它过滤出来，所以现在是接骨木花液，然后它跟糖的比例是1:1，所以是非常的浓郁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利用糖把接骨木花的活性把它浓缩萃取出来。那刚刚在前面煮的时候，还有加了一点点的玫瑰的伏特加，也是希望能够萃取出它的活性。那记得，因为怕它会烧焦哈，所以必须持续不断的搅拌。好，我们要煮沸到什么程度呢？我们煮沸到棕榈糖完全融化，跟花水几乎是融合在一起，就差不多可以熄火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等它凉了之后，再把它装到瓶罐里面。好，我们现在接着来准备柠檬汁。这是新鲜的柠檬。好，为了能够榨出更多的汁，我们先把它的皮滚一下，这样等一下会挤出更多的汁。这一次接骨木糖浆的做法，我们的柠檬是在最后要吃的时候才加入，这样子可以保存更多的维他命 C。大概1个人的酸度来取，我大概是1杯加1杯马克杯加1颗柠檬汁。那等一下接骨木糖浆下的时候，大概可以加到1/5。如果觉得太甜或不够甜，都可以自己微调。不够甜的话，就可以建议再加一点蜂蜜。好，那先这样子。好，我们柠檬汁水已经调好了。好，现在把我们的接骨木的糖浆加进去。好，甜度依个人喜欢而调整。
柠檬汁的部分不只是汁可以加进去，还有柠檬碎果肉也可以加进去。我个人比较建议是温热的方式饮用，然后不要加冰块，这样子吃了会比较好，比较舒服。好，就好好品尝这一杯用加了棕榈糖所做的接骨木咳嗽糖浆。这是西洋接骨木，非常好种，可以抗感冒哦。